那我们进入到我们中国说唱巅峰对决第一轮1v1 battle 的最后一组对战，哈哈哈！有请功夫胖派克特。六一六一，感觉在哪里见过这个场面？终于到我了，难忘今宵啊！我就觉得小胖是不是因为18年我跟了你，所以今年我把你拖到了最后一个。能跟我们继续走下去的是派克特。对不起你。那你们两个谁先变谁后变，可以在这定一下。石头剪刀布的决定吗？来，一把石头剪刀布。他先来吧。那么今天的最后一轮，你们有什么话要对对方说？小胖，你先说。这也是一个命运的安排吧。我觉得这首歌是献给所有人的，若干年之后所有人看我们就会觉得我们是一代的，我们永远都会在一块。好，小胖哥，祝贺。这么多年了，今天大家也齐聚一堂，最后一首歌了，大家就都站起来吧，好吧。好。今天的开场是以火药味开场的，那结束就让我们 Peace and Love Hip Hop。太好了，太好了！带你们回到我认识 hiphop 的导向，我又选择了小胖。OK， 有请今天 1v1 battle 的最后一组，功夫胖、派克特，有请！加油 ！Go go go！ 陈陈陈，陈方斌。我跟小胖，18年就是我俩一起。今天又是命运和让我们安排到了一起，所以我没觉得小胖是我的对手。当我在开玩笑的时候，我可以跟所有人达成一片，但是当我踏上这个舞台的时候，我得对得起我手上的那个麦克风，因为我觉得这是一个比赛。接下来有请来自 C-Blood 钢筋丛林里最后的怪兽功夫胖，以及说唱圈的隐藏大哥派克特。说唱圈的隐藏大哥，隐藏大哥。接下来我们把舞台交给功夫胖。我要特别感谢我们一起为了 hiphop 这么多年努力的所有的队友，我们在创造着一些我觉得很 amazing 的事情。无论是前浪还是后浪，我们不只是一朵浪花，我们更重要的是，如果中文说唱是个海洋，我们是大海的一部分。然后如果若干年之后你再想起你为中文 hiphop 所付出的岁月，你所欣赏过的这些中文 hiphop， 我相信你永远会觉得我们永远是一代，我们永远在一块。 DJ Let's Go。 我的小万哥，我 can play， 这是我们这一代，有时清醒有时醉，但永远在一块。梦继续追，这是我们这一代，当我们离开。一开始只有纯天然的，没有添加剂，只有真的 MC， 没人给自己加戏，互相发币，互相暗自发力。为什么一切都变了，当你我逐渐发迹，有的成了历史，有的成了绝，有人成为明星，有人跟着学。有的时候是我对了，有的时候是我缺，有的话在我的心里我不能够再憋。不同出场日期，我们来自同个出产地，不听那些黑客，因为总会有人不满意。只有爱看戏的觉得 beef 是第一生产力。 I say peace to everyone, peace to the CDC。 小时候词不达意，长大后言不由衷，风光赛过华丽，可终究人去楼空。如果能留下什么，当有天我们退隐，留一首感动的歌和最潇洒的背影。在这喧嚣的时代，仿佛没人能例外，他们都在跟风，除了我们这一代。当风暴来袭，我们该统筹抵抗，把拳头举起，就应该一致对外。 yeah, 我 can play， 这是我们这一代，有时
是清醒又是醉，但永远在一块，梦继续追，这是我们这一代。当我们离开，把所有记得毕业的那晚和大家喝得烂醉，记得刻骨铭心后对他说了句再会，在球鞋店前排队，彼此在凌晨的派对，记得盘中餐是来自前人种的麦穗，记得我挤着公车，你放弃独立工科，不顾一切冲，哪怕未来只有西北风和。如今你有了自己的房子自己的车，是否还记得唱着属于你自己的歌，浪过散过可从来没绝望，又是谁在那唱着让你湿透了眼眶，摘掉落叶也发光，我们敢恨也敢爱，只为老了以后没有因为后悔感慨，所以我发誓要做个白手起家的富一代，买个大房子所有 homie 住一块，不停跟的 rap 来超过海贼王的心烦，让你永远不会清洁，因为我又发了新专，在这喧嚣的时代仿佛没人能例外，他们都在跟风，除了我们这一代，当风暴来袭我们该同仇敌忾，把拳头举起就应该一直对外，我 can play， 这是我们这一代，又是清醒又是醉，但永远在一块，梦继续追，这是我们这一代，当我们离开，把所有专辑买一块，嘿、hey, hands up， 这是我们这一代， everybody hands up， 这是我们这一代，我 can play， 这是我们这一代，又是清醒又是醉，但永远在一块，梦继续追，这是我们这一代，当我们离开，把所有故事写在一块，嘿嘿嘿嘿，这是我们这一代，我们永远在一块，这是我们这一代。One time for the Chinese hip hop。Respect，Respect，Respect， 哇！哦，我喜欢那首歌。其实没说很多大的词儿，对，就是用很简单的叙述。但是可能在为 Hip Hop 尽一份心力的人，对，你去看这个词的时候，你会很有感觉。对，当我们都离开的时候，把我们的专辑全部买一块。哇哇！啊，这个好帅呀、啊！感动，热泪盈眶。小胖开始唱的时候我就已经有点眼眶湿润了，真的特别感动，以太一直跟我说这首歌发的时候他就很感动，我俩是基本上跟着唱完的，每当我听到他的一个 punchline 出来的时候就会打到我的心脏，让我想到每一次自己听中文说唱然后从事中文说唱到现在的这些事情，就是小时候听 C Block 的感觉，就无论是韵脚 flow 还是那种咬字的方式，包括他歌词讲的故事，就是感觉回到了高中的时候，感觉回到了那个时候对 hip hop 最纯正的热爱。如果我们都死了，那我们的专辑就一起埋，一起埋在这里。哇，那个你知道？对，真的。我的要求很简单，这么多年了，你们应该知道 hip hop 该怎么听吧？知道。Say hip hop。Say hip hop, hip hop. Say hip hop, hip hop. Yeah, that's what it is. 哇，泰戈特前面的氛围是这么好的话，他这个有点压力哈、哦。嗯，刚好这个主题都搭在一起了，对。中国说唱从无到有吧，那些前辈们，他们其实也经历过很多，这些人一代一代。几十年坚持下来才有了现在这个样子，才能被大家称之为行业，但是这些前辈其实真的现在挺多年轻人可能不太知道，我的歌讲述了我认识的 hiphop， 我认识的中文说唱的一些故事，也是希望大家能通过这样的一个歌多去了解历史，只有记住历史的人才会有更好的明天。
Yeah. 所有人举起你的手 ，Come on。Yeah。My pain, my love, my life, my soul. If you don't know, now you know. Everybody say hip hop. Say hip hop. Hip hop. My pain, my love, my life, my soul. If you don't know, now you know. Everybody say hip hop. Hip hop. Say hip hop.我的记忆好像还是停在2008，那时都隐藏在半步嘴里吐着莲花。远方的天空星让我惊奇声往下扎，还记得这死在楼里让我们长如长发。交给我双压的小马哥让黑棒传着游击，那张专辑给我的感觉也是蓝色，当然忘不了西边的团结一呼百应，愚公移山 Section 6 Weber 让我待命。当时我每天都逛公园，在八八七的 bar 买了第一张 DVD 的名字叫做 Far C Blast， 上了电是我也到1506，于是乱战门 mixtape 开始零售 hip hop CN Dobar Mogo and Easy Shadow 大狗交给我的 Run MSK， 就是这些画面让我永远记得 Who am I， 谁让我发的第一首歌正叫天蓝大 Homie、oh, If you don't know now you know， Everybody say hip hop， Say hip hop。My pain, my love, my life, my soul. If you don't know, now you know. Everybody say hip hop, hip hop. Say hip hop, hip hop. Big shout out to Iron Mike. 那些年的 WiFi， 不管他现在如何吧 ，That was my paradise。那是各种 flow 在偷我捆绑押韵，像是每个地区风格不同的家训。So who killed the hip hop？ 都想留下作品，直到今天握紧麦克还是很过瘾。还记得那会儿。我的 MC 对 drive 过敏，但商业街头出街反应过来若隐若现的市场和资源已经在排队，从没想过做说唱比工作还累，尽管我还和从前一样天亮才睡，但我是为了写过的每个字都不会白费，是该怎么走起来还是怎么坚持住，感谢 BK 给我打电话鼓励我坚持路，别管说唱还是街舞上什么综艺节目， Real Hip Hop Never Die， 我们的表演不会结束。If you don't know, now you know. Everybody say hip hop, hip hop. Say hip hop, hip hop. My pain, my love, my life, my soul. If you don't know, now you know. Everybody say hip hop, hip hop. Say hip hop, hip hop.Long days， 看尽光也头疼欲裂，和我所有的战友一样，每天呕心沥血，还不太放心传这个创新，只好日以继夜，看一届又一届，有人入学，有人毕业，让我继续书写，施展我的奇思妙想才能实现儿时的梦想。那兄弟像领养才，我们从阴霾之地复活，在一路走来，我们把 No Walls 当成家，而不是什么厂牌。那也许我们做过的，你也曾听闻，所以我不管你是 OG 还是年轻人，和我拨开头上的乌云，让那大雨倾盆，也未中你的 rap star， 我们要翻天星辰。没做你自己，尊重和机会就不怕没人给。别总在意网络，多在意你的审美。那我清醒，我清醒还能分清真伪。蛋糕你们随便分，那别碰我的分轨。If you don't know, now you know.这一首的感染力又不一样了。如果说功夫胖是走心的那种感觉，他这个是把现场观众的躁感都弄出来了。对，有范儿有范儿，一首一首的好歌。我就跟你说敢碰吗？这首我觉得今天最牛，肯定了，这个是我们的老派。这首歌我觉得就是连根拔起。我跟你说，我从哪里来的 ？Hip-hop 音乐带给我的什么东西？其实他唱的就是我从小经历的过程，不要忘根。其实这也是对前辈的致敬，也是对我内心追梦的一个致敬。保持初心其实就是这个意思，包括把我们写在内了，那个点直接就振奋起来了，太棒了。
在这儿要最大的 respect 给到派克特，曾经那个16岁的少年，现在用自己的纸和笔写完了我们这一代说唱歌手的使命。投票通道开启，请点击头像为他们投票。东方这首歌非常棒，我觉得这首歌是艺术品，甚至我在第一耳朵听到它的时候，让我有一种莫名的感动。这是理想，这是情怀。快和你住一块。其实两首歌我都非常喜欢，小胖的那首歌，我觉得它有一种娓娓道来的感觉，派克特就是更有情绪感染力。Say hip hop， 他把一些很经典的东西重新做出自己的味道。派克特的舞台，如果你能听明白他所说的那些点的话，那你就会觉得他这个东西意义非凡了。可以说是今天晚上我最难选择的了，因为他们两个回归了 hip hop 本来的样子， peace and love， 拉下了一个很好的帷幕。我觉得那两个不用投，在我眼里那是一场秀，他们讲述的风格都是最真最深的 hip hop， 都是能够每一句歌词打在人心里。投票结束。好的，我们的投票结果已产生，请看大屏幕。恭喜派克特！这票是不重要，我觉得两个意义是一样的。这两首歌输赢现在已经没那么重要了，我觉得。而且今天他们这两首歌一蹴而就，在最后我觉得很好，升华了把这个主题。真的热泪盈眶，热泪盈眶，感动感动。听他们的歌，我会觉得我自己做的事情是真的可以帮到这个文化的。有鞭策到，我会觉得我要去做更好的音乐，因为这是我热爱的东西。当我们离开，把所有专辑买一块。OK。他们两个人用两首歌诠释了所有中国说唱歌手对这个文化的贡献，以及所有人的心路历程。他们两个把 hip hop 这个内涵就表达得特别的清澈，就 peace and love， 然后大家都好好的在为这个文化做出贡献，做出自己的一份力，所以我觉得特别棒。哎，包工包工，帅帅帅帅帅。下班了，恭喜各位！王松，我爱你，王松！我们就一代。给麦克风，峰哥。别怕，别怕。超级帅！不好意思，摔你们个麦克风，多少钱？该多少是我的啊，从工资里算了。作为今天的最后一组表演，功夫胖和派克特用他们最好的方式诠释了中国说唱巅峰对决的意义。我们把掌声送给功夫胖和派克特。谢谢大家。哥姐撒气了，我觉得是啊。我觉得这个就是命运的安排，让这两首歌在今天的收尾。虽然我们前面有火药味，有戏剧，但到最后，我觉得这两首歌才是我们在这真正的意义。对。